Hello， 各位来电二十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DJ 情歌手宇伦。那我在5月10号的时候发行了个人的首张迷你专辑，叫做《时间的味道》。这次在专辑当中，我们一共收录了6首的歌曲，那有4首是我自己的词曲全创作，还有1首歌呢，是我跟我的好朋友 DJ Mario 一起写的一首深情的情歌，叫做《沉默天使的守候》。